今天下班，辉宝又不给面了，吃了送3岁的小苹果，还不配合送3岁，甚至故意爬到高的地方，让送3岁够不着自己。但送3岁也成长了，眼看辉宝不听话，转头就走了，跟辉宝玩上冷暴力了。今天下班点到了时，依旧是只有瑞宝自己醒着。瑞宝爬上小木桩，站起身，试图叫醒正在睡觉的辉宝。这是因为宋3岁跟瑞宝谈了报酬。此时的宋3岁眼看园区只有瑞宝醒着，便给瑞宝喊了过来。宋3岁以1块小苹果为报酬，让瑞宝喊辉宝下来。瑞宝从小就讲诚信，吃完小苹果后就回去叫辉宝了。只不过自己能力有限，瑞宝发现自己根本叫不动，宋3岁便让瑞宝先自己回家。不过这是爱宝醒了，宋3岁眼看爱宝醒了，立马送上小苹果，防止爱宝一会儿再重新睡过去，用小苹果给爱宝提提神。爱宝看到小苹果后没有犹豫，立马转头过来给小苹果吃掉。爱宝吃完小苹果，看了看通道门，爱宝这时知道宋3岁为什么送小苹果了，就是为了让自己回家。爱宝从不白吃人东西。爱宝消化完小苹果后，便从小亭子上下来，走回了家。这时便只剩辉宝了。宋3岁带着诚意来到园区，一手的小零食。宋3岁先是给树上的竹子扯了下来，准备大干一场，接着站上去喂给了辉宝1块小苹果。本想趁辉宝还没反应过来就给辉宝推下去，哪知辉宝反应的这么快，一下打破了宋3岁的计划。辉宝站在最高的树杈上，让宋3岁够不着自己。宋3岁这趟白出来了，甚至还赔了好几块小苹果。而对于辉宝的下班，这下只能看辉宝自己的心情了。也有瑞宝、辉宝在妈妈后面自己下班，现又有爱宝下班时强制带上姐妹俩。昨天辉宝自己玩耍时，听到通道门口传来声音，看到宋爷爷出来了，连想都没想，立马爬起来去追爷爷。虽然辉宝小腿倒腾得很快，但是奈何宋爷爷腿长，宋爷爷转身走进门，立马将门关上。辉宝被卡住了小脑袋，生气的辉宝看到这时通道门还开着，一气之下跑进通道门，而此时的瑞宝转头发现园区只剩自己了，想了想自己也跟了上去。这次搜寻是有史以来宋爷爷最省心的一次。另外，最近姨姨们可以看到，爱宝在园区睡觉时不在床上睡，而是喜欢睡在饮水盆旁。其实是因为这个地方有个空调口，从一旁晃动的竹叶就可以看出来，爱宝感觉这个地方比较凉爽，所以喜欢趴在这里休息。因为瑞宝和辉宝的原因，爱宝的室内园区现在还没有给冰床搬回来，是怕姐妹俩偷偷睡冰床着凉闹肚子。而乐宝这里已经早早的就想睡上冰床。而今天爱宝下班时，爱宝宛如觉醒了灵智，主动走到通道门口前，像是在跟奶爸和姨母交代，表示自己今天帮忙收熊回家，然后便转头走向了姐妹俩，选择了离自己最近的辉宝。之后连背带女的给其带到了通道门口，打算强行给辉宝带回去。看得出辉宝此时还是抗拒，但是被爱宝压在身下，毫无办法，一动都动不了。辉宝虽无谋，但是体力明显充足，看到妈妈一放松警惕就跑了。爱宝见辉宝走回去，又将树上的瑞宝拖了过来，但是这次爷爷和姨母没有跟爱宝配合好，迟迟没有给爱宝开门。最后瑞宝和辉宝都从爱宝。不过宋爷爷看到后，为了表扬爱宝，给爱宝带来了一根大竹笋。爱宝此时坐在通道门口吃着竹笋，都还在催促姐妹俩赶紧回家，别让爷爷担心。爱宝真是越来越让爷爷和姨母省心了。此时瑞宝看到爷爷和姨母纷纷都从自己身边离开，心想：嘿嘿，爷爷和姨母都不跟我玩，这下就别怪我了。辉宝扒着小兔就往上跑，将爷爷小独木桥走到一半，感觉不对，回头查看，看到瑞宝离树顶不远了，紧急掉头又走了回来。这马上下班了，将爷爷也不想给自己徒增工作，因为自己一把年纪了，也不能像宋爷爷一样爬到树顶抱姐妹俩，将爷爷赶紧抓住快要爬到树顶上的瑞宝，给瑞宝腋窝挠痒。瑞宝痒得受不了，只好爬了下来。瑞宝对爷爷讲：你最好在这里陪着我，你要是离开我就爬树上。瑞宝这里分明就是吃醋了，不想让爷爷去找妹妹，只想让爷爷陪着自己。瑞宝躺在小木床上，享受着爷爷按摩的样子，别提多安逸了。这从小喜欢上爷爷按摩的瑞宝，怕是以后回国了也戒不掉。而辉宝这里也有在享受按摩，不过圣熙阿姨的按摩手法看上去就没有将爷爷按摩的舒服。圣熙阿姨如果想让姐妹俩喜欢上自己的按摩手法，还得多加练习啊。不过对于辉宝来说，这就已经很满足了。辉宝从小就展现出了爸爸乐宝那一副不值钱的样子，只要有人陪自己玩，自己就开心的不得了。不过这同时说明辉宝是像爸爸一样性格开朗，
更加亲人。而现在圣熙阿姨也渐渐有了随时拿出手机给姐妹俩拍视频的习惯，随时记录姐妹俩可爱的瞬间，这样不仅可以把自己每周的视频内容做得更丰富，还可以给宝家粉丝们分享一些瑞宝和辉宝平日里的细碎小事儿。这时瑞宝也享受的差不多了，江爷爷先抱起瑞宝给其带回了家。此时瑞宝对于回家也没有了怨言，因为该享受的都享受了，回家再去喝点盆盆奶，又是美美的一天。而辉宝这里不想好好走路，就这样一直抱着姨姨的大腿拖着走，屁股都快磨出火花了。辉宝真是把爸爸的搞笑基因一点不落的全遗传过来了。爱宝又给姐妹俩上了一课，教姐妹俩什么叫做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姐妹俩今天趁着妈妈还没来园区的功夫，偷偷给妈妈竹子堆下面的胡萝卜找了出来。胡萝卜是瑞宝先发现的，辉宝这时还什么也没看见，对于大熊猫的视力始终都是个谜。辉宝还在埋头继续寻找着妈妈的胡萝卜在哪，想着是不是爷爷今天没给妈妈放。就在辉宝东倒西歪的在小亭子上躺着思考时，眼睛瞟了一下姐姐，发现胡萝卜原来在姐姐手上。辉宝看到后想去抢，瑞宝利用自己的身形的优势，轻松从树墩之间穿过，而辉宝过来的就没这么轻松了。辉宝被卡在了树墩之间，再加上瑞宝在出口处堵着，辉宝根本过不来。瑞宝趁这功夫猛咬几口胡萝卜，等辉宝钻过来时，瑞宝一低头给胡萝卜藏在了身下。辉宝眼看抢不过来，一口咬在了瑞宝的后背上，强迫瑞宝把胡萝卜交出来。而这时爱宝已经从室外回来了，爱宝先去了饮水盆前喝水，而辉宝这里抢了半天也没有将瑞宝手里的胡萝卜抢过来。辉宝在争夺中看到了妈妈过来，辉宝虽然平时看起来不太聪明，但是鬼点子一点也不少。眼看妈妈走来，辉宝立马放开姐姐，假装自己什么也没干，防止妈妈想打人的时候误伤到自己。辉宝看到妈妈过来，挥舞着小手表示不管自己的事儿。胡萝卜在姐姐手里，爱宝走到瑞宝身边，瑞宝也很识趣，立马就松口了。姐妹俩对着胡萝卜抢来抢去，最后胡萝卜还是去到了爱宝的手中。爱宝表示这就叫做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瑞宝躺在小亭子上，一脸不屑地讲道：明明就是弱肉强食，你等我长大着的。爱宝吃完胡萝卜后，接着吃起了身旁的竹子，而瑞宝、辉宝也很识趣，姐妹俩去到了一旁空旷的位置玩耍，没有打扰妈妈。姐妹俩这一左一右的躺着，就像是复制出来的一样，可爱的不得了。江爷爷抱着瑞宝想跟游客们打招呼示意，今天的营业到此为止了。结果晃动了半天瑞宝的身子，发现根本晃不动。此时瑞宝表示，爷爷晃得很好，但下次不要再晃了，这样姨姨们会误以为我很胖呢。江爷爷立马跟辉宝道歉，表示不好意思了，然后抱着瑞宝回了家。回家想了半天的辉宝还是不放心，又从家里跑出来，打算自己跟姨姨们解释一下。很快江爷爷就跟了出来。江爷爷问瑞宝，你这是想跟姨姨们解释体重，还是在室外没玩够想再跑出来玩？瑞宝一个劲儿的想往树上爬。瑞宝知道只要自己爬到树上，爷爷就拿自己没办法了，但是守在旁边的江爷爷是不会让瑞宝如愿的。而此时瑞宝的小聪明完全体现了出来，不愧是被评为先思考再行动的小熊，小年纪都跟爷爷玩上策略了。瑞宝先是假装自己很忙，让爷爷放心，表示自己不会再往树上爬，混淆爷爷的注意，然后趁爷爷走神的功夫，赶紧抱着小树往上爬。而此时早回家的辉宝一定在想，姐姐今天怎么能在外面玩这么久，怎么自己回来的这么早，自己下次一定不跟宋3岁下班。不过咱就是说，刚才辉宝在室外园区跟宋爷爷玩的不是也很开心的吗？给宋爷爷戏耍的团团转。姐妹俩统一战略都是趁爷爷不注意往树上爬，等爷爷将自己抱下来后又反抗爷爷，让爷爷不要多管闲事。不过瑞宝这里也没有在外面玩很久，江爷爷将瑞宝放在小滑梯上，让其又待了一会儿，而自己则顺便检查了一下园区里的设施。瑞宝今天的延长下班也让最后一批观看的姨姨们感到了开心，因为多看了至少5分钟的瑞宝。而此时天也黑了下来，室内园区的光亮开始靠灯光照亮。而江爷爷检查了一圈园区后，便将瑞宝接回了家。在室外多玩耍了一会儿的瑞宝也心满意足了，没有再跟爷爷调皮，心甘情愿地跟着爷爷回了家。